下雪喽，感觉很温馨。呵呵呵。看一下，可以看到雪在飘下来。下去好安静啊，而且没有风啊。鸭子，鸭子，狗狗，狗狗耶。每一次到外面出来的时候，都会有惊喜，都会有意想不到的东西。甚至我今天都不想带摄像机，但是一出来之后发现还是可有拍的东西啊。你要是在一个封闭的环境里边，根本就不知道外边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根本一无所知。就当你迈出这一步之后，才能发现吧。太美了，太美了。我的地就在前边，去看看吧。这里是种过花的地方。还要种的。很可惜的是，我的硬盘里面的资料全都弄没了。因为硬盘损坏，之前拍的那些囤积的大量视频全都被格式化掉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继续拍嘛。格式化掉了，让我崩溃了。黄豆啊，种花呀，这个视频都没有编辑完，然后就没了。所以，啊，下一次。我还是不要囤积这种大量视频，囤积视频，然后制作大片非常累的，更新速度然后也很慢。这是用剪刀剪的，很好看吧，像球球一样的。它虽然现在是这种颜色，到了春天它会变成绿色，特别可爱的，毛茸茸的。
물 길러가신가? 네. 안녕하세요.